记得我年轻的时候没送过你这个啊？我年轻的时候初恋送的，你看我上年纪了，忘记把它丢了。最好你是真忘记了。不过我看网上说这里面可能有字。那不能吧？这东西就是小孩子折着玩，谁有这耐心写这么多字啊？这大半夜的，老头子去哪儿了？坏了坏了！你在干嘛？没什么，就是有点好奇，我就拆开来看看，没想到真的有字。那你遗憾吗？都一把年纪了，还有什么好遗憾的？不可能，我还记得我那时候写给……好啊你，快说，你以前写过给谁了？